浙江溫嶺有運油車爆炸，波及附近嘅車同民居，最少4死50幾人受傷。內地傳媒報道，死傷人數可能過百。哇！過嚟啲啊！花灰啊！多架車着火，火光熊熊，濃煙升上半空，遠處都可以見到好似廢墟一樣。附近民居嘅窗戶變形，有人將傷者抬離現場。內地傳媒報道，事發喺浙江台州溫嶺大溪高速公路口，一架運油車下晝行駛期間突然爆炸，形成巨大火球，有私家車被炸到彈飛，並且波及附近嘅民房同廠房倒冧，多人被埋，當局正係展開救援。